这先打开那个销货单哈，销货单的这个范例题，基本上我们在范例档里面哈，会有一个那个销货单的哈，销货单这一题，那你把它打开之后的话，我们大概 demo 一下，做完的结果哦，就是类似像这样，假设说今天呢，你们要就是其实一般工作里面哈，会蛮多需要就是输入一些资料，但是输入资料的时候哈，每次都还要再重新 key 一遍，其实很花时间，所以倒不如怎么样，你如果要快速而且自动做完的话，第一个当然哈，我们可以填资料的动作可以把它放在 Excel 里面，填完的结果可以把它放在销货明细，也就是说呢，可以把它储存起来。比如说今天哈，像这个是销货的，假设说今天有人哈，比如说有客户打电话来说他要订，那你可能第一个问题说，那你的件数是什么啊？你要普通件啊？那普通件的话呢，它就会自动怎么样把这个天数加五天，好，那急件的话是两天，最速件是一天，自动帮我把结果给带出来。但是这边会有一个问题哦，就是说，如果你今天是普通件的话，那可能会遇到一个问题，说你会有礼拜六、礼拜天的问题。那如果说呢，一般当然我们普通件哈，这边有个邮件的对照表，对照表。五天嘛，所以用查表的方式查到五天，但问题你就把这个天数加五天之后的话，那会有个问题怎么样？就是说，那如果说我今天要避开礼拜六、礼拜天呢？比如说礼拜六、礼拜天我们又没有上班，那应该怎么样？假设你要避开的话，这地方有没有什么方式可以避开？哈，你会发现我带过来的理论上应该是加五天，加五天的话应该是二号才对，哈，一二三四五嘛。可是你会发现出来的却是六七七天后，对不对哈？所以基本上这个地方已经避开礼拜六、礼拜天。那如果你要避开礼拜六、礼拜天的话，好像前面我们有用到一个函数哈，有没有一个叫 net work day，一个叫 work day，哈，一个 net work day 哈。那如果说你回来的话是要 net work day 是加 s 啦，work day 是哪一天哈？所以特别重要，这一题应该是用 work day 哈。就可以带出，再来就是说下拉清单。如果说今天呢，那你可以问他说，那你的编号是几号？好，那如果说我今天希望从客户呢里面自动带出这后面的资料的话，啊，比如说我001，你会发现它自动带出这些讯息，包含它的名称、联络电话跟地址。好，OK，所以你会发现这个是自己带出来的。那再来你会问他说，那你要买什么？你的编号告诉我一下。如果我今天希望怎么样？选的其中一个编号，自动带出它的规格，品名规格跟什么，跟它的单价，而且序号也自动带出来。那你就问他说，那你要买几个？好，假如买五个，自动小计带出来。然后这边也是一样，假设第二个，又买另外一个，然后呢，再来就是要几个，好，那最后呢，当然他填完之后的话，我们如果说今天呢，最后呢。如果要个总额有没有？这边也会出来，自动带出总额，所以总额就是把这边全部加完，放在这上面，好，把它做加总。那可是做完之后的话，以前如果说，你可能要自己再搬到另外地方，所以我希望呢，假如他填完的资料可以自动帮我怎么样呢？在这边加一笔，有点像把 Excel 当资料库来用。那我们的功能需求是怎么样？把这些讯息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个讯息，帮我呢复制到这边来。复制一笔哦，刚好 A 到 H，刚好八栏。那复制过来之后的话呢，再把这些全部清空，单号呢也自动加一。为什么单号要自动加？因为单号哦，如果让使用者填的话，他可能会填错，因为单号如果他不知道说已经到哪里啊，自己 key 一定很容易出错，所以呢，单号通常会是系统自动产生是最好的。OK，所以哈，我想全部把它复制过去，把旧的资料清空，帮我把单号加一，这样的话这边按钮嘛，新增按下去，有没有发现单号加一了，资料呢就跑过来了，有没有？OK，那其实基本上哦，那如果又有客人打电话来了，又来了，OK，订单来了，然后呢又一样嘛，你就你是几号啊？
然后你要买什么啊，好，有没有？然后呢，哎，你又数量填一填，然后以后的话你就这样子做做，哎，新增，哎，又单号加一，然后呢，哎，又可以下一笔了。那这样的话，其实在工作上面哈，就蛮好用的。对，所以以后你只要是以前是纸本的订单也好，或者是在那个 Excel 里面的订单，你可以把它设计成类似的样子，然后呢，最后储存就会存到这边来，有没有又一笔了？好 ，OK， 哎，所以这个其实就等于是怎么样，把 Excel 拿来当成资料库使用，而且甚至哦，你说把 Excel 拿来当写成一个销货进销存系统哦，其实说真的也没有问题啦。哦，像很多其实像做网拍的哈，他们就很需要，因为他根本不需要很大的系统，它其实只是一个简单的功能。但是问题啊，如果你要找人家写，可能一般人没办法接受。但是如果自己这种小型的，干脆自己来哈，而且甚至你要修改也非常简单。所以请各位呢，第一个哈，先开启那个我们的那个范例档案，好，范例档案的销货单。然后稍微了解一下刚刚我讲的，哎，如果点击它自动带出不包含六日的那个日期的话，那这地方该怎么做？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，细节部分可以参考那个云端白板里面的那个综合高阶的函数，这边有那个销货单，那有程式码，你可以把它打开来，里面的话有一些相关说明。那基本上呢，大概刚刚有讲过那个整个流程，好，那只是说那个细节部分的话呢，我们逐一来看哦。那首先的话，这个部分我想请各位就自己再把那个这相关的细节稍微了解一下哦。那我们首先第一个，如果说我今天哦，希望可以自动带出今天的日期，那这边当然第一个啦哦，你可以想到第一个就是在那个订单日期这边哦，你可以用什么呢？插入函数的方式。用 today， 其实会用 now 也可以啦，有没有自动带出今天日期嘛，对，那这个前面讲过。第二个的话呢，下拉清单，下拉清单的话呢，就是普通件、急件还是最，这个其实怎么做的，前面好像有讲过，资料里面也有个所谓的资料验证，你从资料验证里面呢把它改成清单。那来源的话呢，你可以从哪里呢？从这个性质来，那这个性质特别注意哦，这个可能就是要自己先定义好，所以在邮件里面哈，那我建议啦，因为这个公式里面的名称管理员里面的那个名称好像还蛮乱的，所以我建议你把它删掉重建好了。好，比如说你要建这个名，把它删掉，那这个范围就是性质，好，然后你可以怎么样？从选取范围建立顶端列按个确定，哎，这个时候的话有个性质，那你就可以从这边怎么样？直接哈，再利用那个。资料里面的这个资料验证，然后清单这边的话你可以按 F3 找到那个刚刚的性质， OK， 好，然后按确定，这样就 OK 了。好，啊，另外旁边有个说明，这个说明怎么来的，其实资料验证里面有一个叫提示讯息，你可以把这个讯息放在这里，交货天数里面的话输入这些东西，将来的话呢提示讯息就会当游标放在这个上面的时候，它会有个提示讯息出来。OK， 当然我们前面是没有做啦，如果你需要让使用者更了解到底这中间做什么的话，可以用这个方法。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如果说当他选的普通件是五天，那五天的话就是把这一天再加上五天帮我秀到这边。那这里的话，当然到货日期到货日期要怎么做？如果说你当然我们只是单纯用 VLOOK 函数来做的话，就是把什么呢？把这一天加上 VLOOK 函数之后查到的这个五天就可以得到，所以你可以什么等于什么？等于这个天今天有没有加上几天？那几天的话，你可以用什么 VLOOK 函数去查。所以这边的话，你可以在这边插入一个 VLOOK 函数，好，然后呢，查什么？查普通件。去哪边查呢 ？Table Array， Table Array 你邮件的，不过这边我们是没有建立那个名称的，不过理论上应该这边你也可以建立一个叫邮件的名称好了，比如说我这边先邮件，把这个改成什么？这边改成名称好了，把它 Ctrl C， 然后呢这个范围不包含栏位名称，它叫做邮件好了 ，Enter， 好，那我就是用那个刚刚这个名称等于。
今天的日期加上几天呢？我不知道，我可以用这个来查。那查的方法就是用 VIL 函数。查什么呢？查普通键。那、啊、特别是 VIL 函数一定是查第一栏。OK 啊、哦，所以我们可以 table array 就是刚刚 F3 那个邮件。那第一栏哦，哎，再点一下，第一栏刚好就是有没有？那回来第二栏，比对方式呢？完全比对，输入零就可以了。好，五天有没有？所以今天再加五，啊，其实就是那个日期，哎，有没有？但是呢，这个日期我刚刚讲过，这个是没有避开六日。其实我之前讲的时候是用这种方法，不过同学马上就说，老师，可是一般状况哦，礼拜六、礼拜天没有上班呢，那没有上班，这样好像不合理哦。所以如果说我今天要避开六日，而且甚至如果他避开国定假日的话，好、哦，那、啊、这地方该怎么做？啊、其实我讲过、哦，你可以利用什么？利用那个 workdays， 哪一天的意思？所以这里的话呢，当然我们把它，如果你要避开六日的话，插入函数，找到什么了？日期、时间嘛。那，请你找到那个 workday 就哪一天？好、哦、，OK。那顾名思义啦 ，workday 就是工作日哈、哦，工作日就是不包含六日，六日就是放假。OK 哈、哦，所以这个蛮好理解的哈、哦。那按确定之后的话呢，它会有三个问题问你。第一个，请问一下哪一天开始？哎，那就是今天，有没有？那几天之后？几天之后的话一样嘛，就 VIL 函数去查，对。所以呢，你就是在这里面呢，再插入一个什么呢 ？VIL 函数。好、哦，那查的话是 lookup value 是这一个。table array 就刚刚 F3 好、哦，去查那个邮件，查第二栏好、哦，然后呢用完全比对，好五天嘛，所以它带过来之后就五天 ，OK 好、哦，那你会发现它就避开六日了啊。另外的话，如果你有 holiday 有没有？假如说你有什么国定假日，你就列在某一个地方，然后你就用 holiday 去选它，它就会避开那些国定假。哦，前面讲过了。如果已经是礼拜六、礼拜天哦，你就列出来是多余的，就是列出来日期是不是礼拜六、礼拜天的那些国定假日，它也会把它扣掉。OK 哦，所以这部分 holiday， 等下我们这边没有，我就按确定空掉就可以了。那你会发现它避开六日两天哈、哦，所以这样的话呢，就可以刚好是四号七天呐、啊，七天之后哈、哦。OK 好，所以避开六日的话，那客户的话哈、哦，我们这边可以下拉清单。那下拉清单刚刚讲过了，你可以怎么样？先建那个客户的什么客户编号，好、哦，然后呢，先什么呢？从选取范围建立嘛，顶端列啊。如果你要同时建四个的话，你可以这样子，就是公式里面从选取范围建立顶端列，有没有？一二三四就建立好了。但是哈、哦，未来会有个问题，可能老师你会说，老师以后哈、哦。我们的那个底下的资料会增加的话怎么办？那、啊、其实哦，如果未来你会增加哦，你就这样选取就可以了。但是哈、哦，这一题如果你这样选的话哦，它底下会有很多空白。那、啊、为什么呢？特别注意哦，如果你不希望那个空白出现的话，请你把这个东西剪下贴到一个完全没有用过的工作表，再建立名称。底下的东西就不会出现了，为什么？因为如果你这个底下曾经有用过哈，他就会记得就会多出那些东西了。好，现在特别注意哦，如果以后你不希望下面多一些东西的话了，像因为我们现在如果这样做的话，下面会多一个空白。我做一次有一个看，你定义名称有没有？假如选的下面的部分的话哈，那我们在这边哈，如果假设我这边下拉清单是资料验证。用什么呢？清单从客户编号按确定下拉，你会发现哦，它会变成这样子，有没有发现？哎，底下你想说，哎，底下不是没有东西吗？为什么变这样？其实哦，我后来发现，主要原因是因为这底下曾经放过东西，它就记得了。那如果你不希望这个问题发生的话，哈。你可能就是必须怎么样，把这个范围东西先怎么样，先剪下来，或者复制也可以了哈、哦。比如说我把它复制一下，重新开一个完全空白的哦，完全新的哦，没有用过的哈、哦，把它贴过来，你再去重新定义哈、哦，
印象中好像刚刚那个问题就解决了，公示名称管理员把刚刚的这些客户编号、客户名称、电话、哦、然后还有地址这几个先把它删掉好了，重建一下。如果我刚刚的方式、哦、假如说重建的话，我印象中、哦、因为没有用过、哦、它就不会有那个问题、哦、我看一下，下拉一下，哎，有没有发现刚刚的问题有没有发生？没有发生哦。好 ，OK， 特别注意就是选的是，如果你原来已经有那个下面空白哈、哦，很简单，开一个新的，贴上全新的就 OK 了哈、哦。那我们如果说输入001，它会自动带出来的话，那我们一样什么？从那个客户表，所以我这边有个客户表了哈、哦。那我把这边范围一样建一个所谓的客户表。帮我用查的，好，把资料查过来，所以这边的话呢，把这个范围叫做客户表。那我如果当我怎么样，当我下拉清单的时候，它就自动帮我带出其他栏位的话，那这边其实就是插入函数用什么 VLOOK 函数，根据 B3 里面去。那个客户表里面查第二栏过来，比对方式完全比对，哈、哦，啊这样的话呢，就第二栏，啊这边是第三栏，这边是第四栏。另外呢，如果说你希望哈、哦，能够避开什么呢？避开一个问题，如果当什么呢？当那个我先把那个if拿掉哈、哦，如果当这里面是空的，你会发现呢、哦，这里面出现什么 ？Not available， 那怎么办？你就变成说需要多做一件事。剪下它，判断什么呢？用逻辑、哦、判断 if， 如果什么呢？如果这个储存格里面假如是空的话，等于空的，那这里面的也是空的，反之呢才是去做查询，也就是说、啊、你可能要多做一个动作，那边空的，那这边也会是空的、哦、按确定，那你会发现这个讯息就不会出现了。好，所以其他的地方也是一样啊，多一个什么呢？逻辑判断，判断这里是不是空的，如果是空的，那我也是空的，反之才是做查询。OK， 好，所以这边的话呢，就客户资料，分别把这些资料带过来。再来的话呢，就是商品编号了，其实商品编号也是一样啊，你下拉的时候啊，这边一样会需要什么？把那个商品编号建立那个，从选取范围建立什么顶端列好了。哦、你会发现这个蛮方便的，商品编号建好了哈，然后这边也建一个所谓的商品表，好、哦，所以这边的话我就商品，那这边的话就是商品表，那我们可以怎么样呢？哎，这边下拉清单一样了哈，所以做法一样，我就就请各位自行完成。那另外的话，自动带出这个商品表，哎，商品表我刚刚不是建的商品，我看。这个范围、哦、刚刚可能没有把它按 Enter， 商品表有的时候、哦、常常同学说哎，老师我不是建了吗，后来发现少一个动作，忘了按 Enter， 因为新注音也是 Enter， 你以为你都按了，后来其实常常犯这个毛病、哦、好啊，这边的话呢就会自动带出我们要的东西，商品表，商品表，哎，有打错吗？名称管理员看一下商品表，哦，哎，所以这个范围错了，我把它重选一下，哦，打个勾 ，OK， 好、哦，可能刚刚那个商品表哈、哦、建的时候哈、哦、没有选到正确的范围，好，所以以后如果说假如哎奇怪是出错的话，你可以看一下商品表这个范围看看对不对，哦，通常好像之前也蛮多同学就是。奇怪，怎么会没有出资料，或者是好像没有做错，也有名称，但是你要看你那个名称所对照到的范围、哦、是否正确啊？不正确的话，重新选取打个勾就 OK 了、哦、那一样的方式啦，我们就是自动带出来。如果这里面是空的，那我也是空的，所以这边又多逻辑判断、哦、啊，一样单价也带过来。那序号的部分的话呢，我这边是利用什么呢？序号部分哈、哦。因为我要让它变成、自动带出序号的话，那我第一个是插入那个用检视与参照里面那个 RAW 函数，
若哎若若你会想说，哎，那若这个部分的话出现是七啊，可是如果是一怎么办？你就减掉六，好，然后向下填满。对，但是问题哦，如果你今天怎么样，你希望哈、哦，它是两码的话，那你可以怎么样？再把这个公式减下，还记得吧？我们可以利用那个文字的那个什么呢？格式化文字有没有 ？Test， 把资料贴过来之后，两码就是双引号两个零，还记得吧？这个好像前面有讲过哈，它就变成这样子。那如果说它要能够它出现它才出现的话，那再怎么做逻辑判断，剪下来，插入函数的话呢，用那个逻辑 if， 如果它等于空的，那我也是空的，哎，所以其实跟刚刚逻辑一样，反之才是把资料带出来，所以按确定之后，那其他就向下填满的了哈，你会发现这些都不会出现，为什么？因为这边是空的，所以它是空的，啊，除非说呢，我选了其中一个，它就会带出来 ，OK 哈。啊，数量部分的话呢，其实我做了一个比较简单的做法，就是资料剖析一样清单，来源就 1234， 就是打1.2.3、啊，如果你数量是固定，但未来数量不固定的话，你可以自己让它填写啦，不过有的时候尽量还是避免让使用者自己填写，否则状况会非常多。那小计就是把这个乘这个，如果这边是空的，那这边也是没有啦、哦、一样的道理。哎，不过后来好像逻辑是下如果 F7 啊，所以这个如果是空的，那这个不会带出来啊、哦，所以数量给它那带过来啊，这个的话就是把底下加总，哦，这样的话呢，我们这个表就做出来了，哦，那请各位试一下啊、哦，把那个就是销货单里面的自动化部分哈、哦，利用刚刚讲到的那个，其实也是利用什么呢？定义名称哦，所以确定一下，你要先定义好名称，然后呢再把下拉清单做完，自动带出其他栏位。那自动带出栏位的话呢，一样用 VLOOK 函数、哦、去查表，只是多了一个逻辑判断。如果前面的客户编号或者商品编号是空的，那他们全部也是空的。OK 哈、哦，那顶多是多一个就序号了哈、哦。序号是用三个函数，一个 RO 函数、test 函数再加 if 函数哈。哦，那相关细节哈，如果有一部分假如有问题的话哈，可以参考什么？参考云端白板上面哈，也有那个一些相关说明哈。